一场普通的公司聚餐，成了许文熙婚姻崩塌的导火索。丈夫严恒的助理一句看似随意的调侃，将她私密的打鼾问题暴露在众目睽睽之下。羞辱之下，许文熙当众反击丈夫的短处，却意外揭开更不堪的真相。她的鼾声早已成为丈夫部门茶余饭后的笑料。有人在她不知情时，关掉了与丈夫通话的静音，将她的隐私外放。更让她心寒的是丈夫对此的漠然与纵容。助理周蓉的天真越界，丈夫暧昧不明的态度，单独约会的被抓包，甚至维护女同事，逼迫妻子道歉。许文熙的心一点点冷透，她果断提出离婚，收集证据，快刀斩乱麻。然而离婚并非终点，前夫严恒迅速与周蓉走到一起，但这段建立在背叛上的关系很快陷入舆论漩涡。周蓉过往的绿茶行径被扒，严恒事业受挫，甚至遭遇严重车祸。当生命垂危之际，严恒托人带话想见许文熙最后一面，他会去吗？那个曾经冷漠纵容他人羞辱他的男人，弥留之际究竟想说什么？严恒的结局是命运的惩罚，还是另有隐情？